还要来看到海葵台风虽然走了，但是带来惊人的雨势就出现在彰化的园林。在园林这边呢，有多处地方是传出了灾情，不止车辆吊卡，完全动弹不得。你看这个水淹到有多高，甚至呢还有这个篮球架也被淹没，剩下只剩篮筐的距离，就连这个鹿港老街也宛如河道。大雨狂轰，彰化园林街道瞬间形成河道，驾驶们冒险涉水而过，汽车半个轮子都泡在水里。我家电了70公分，还是淹了进来。园林市南平街灾情同样惨重，就算设了防水闸门，也挡不住这倾盆大雨。放眼望去，就有两部汽车吊卡，动弹不得。我家隔壁最低洼，看一下高度，淹水高度72公分。龙丹公园篮球场同样不敌豪雨，篮球架下方几乎全被淹没，只剩下篮板没被灭顶。花坛乡则是有小货车抛锚，卡在涵洞下方动弹不得，警方获报赶紧联系车主。彰化地区下午下起倾盆大雨，雨势来得太急，鹿港老街汪洋一片，想涉水通行都走得十分艰难，雨水甚至还淹到店面里头，民众赶紧拿出板子钉在家门口，避免雨水灌入家中。海葵台风虽然远离，但带来惊人雨量，台湾接下来几天将持续受到低压带影响，还是有可能出现豪大雨，民众可别掉以轻心。记者彰化综合报道。